日前，陈飞宇晒出一组秋季私服穿搭美照，照片中他身穿一袭浅蓝色的西装，帅气十足。不得不说，他188厘米的身高穿上西装真的是别有一番韵味，不仅将整件西装的型给撑了起来，也穿出了西装那份独有的绅士味道。站在那里的他虽然安安静静，但是却魅力无限。陈飞宇的身材还是很优越的，再加上这件西装的剪裁非常的合身，穿在他的身上更是衬得他更加的精神帅气。再搭配上里面的蓝色衬衫，整个一身只用了一个颜色，虽然单调，却更显得特别有韵味，增添了一份独特的青春活力，就像是19岁的陈飞宇身上的那份少年的朝气一般，非常的有感染力。西装搭配运动鞋也是最近很流行的一种穿法，既不失西装的绅士帅气，又能够凸显少年感，真的是一举两得。短发呈现出凌乱不失精致的样子，十分慵懒随性，有种英伦风的帅气之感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